30加在南方生活10年的北方人，还是会有很多事情看不懂，尤其是在气候上，比如夏天为什么会那么湿热，同时还那么持久；再比如秋天为什么转瞬即逝就算了，温度还经常满30减15。为了更好的备孕，给未来的孩子一个良好的成长环境，除了之前把客厅的空调升级成了米家双出风柜机，最近又把卧室空调也换成了米家空调上出风 Pro。选它的原因呢也很简单，就是能做到真正不直吹。不直吹的空调看了太多，线下体验店呢也感受了太多，但都不尽人意。小米这款空调要特别一些，为了能让挂机达到中央空调的舒适程度，创新的上出风设计形成了先进的气流组织形态，上出下回，顶流上出风，风顺着墙走，就不会贴头直吹，形成全屋的环流，让冷暖都舒适。下回风设计，每小时830立方米，超大循环风量。有时候我回家到楼下打开空调，到家了卧室就已经是我想要的温度了。真正打动我的是它的制热效果，让我回想起了北方有地暖的感觉。11.3度黄金斜度面板加推出式大导风板，配合超级地毯风制热，可以带来3倍于传统空调的澎湃暖流，温暖包裹全身，同时还有10米超远距离送风，卧室再大也不怕。南方秋天的忽冷忽热被它完美解决。不光舒适度升级，它的能效也非常能打。以后有了宝宝基本都是在卧室待着，所以温度要保持好恒温状态，空调就需要一直开着。APF 5.65比国标新1级还高13%，比起老式的3级能效空调，一年能省个300多度电。在智能方面呢，就更不必多说了，搭载米家凌云智控引擎，温度波动小于0.5摄氏度，控温又稳又准，全链路 OTA， 支持内外机升级，不用频繁更换家电，越用越省钱。还兼入了小米澎湃智联，可以联动家里别的米家产品，打造一个智能的家居环境。这款1.5匹空调用起来就知道了，真的香。如果家里有老人小孩，或者对空调吹风容易敏感的人群，趁着双11可以冲了。